在香曲山，男耕女织，平平淡淡。喝谁呀？你啊，谁是你家娘子啊？要喝了。哎，是，遵命，娘子。哎，你什么都不用想，什么都不用做，躺在我的怀里，就像现在这样。我们要生好多好多的孩子来帮我们。从此以后，我们就做一对让人厌弃的眷侣。快！